到连地板都会晃动的音响效果，结合绚丽的舞台灯光，充分展现高雄流行音乐中心海音馆斥资1亿购置，全台唯一最完整的 DMB 沉浸式音响系统，将在满载测试场中首次开箱，让现场的3500位观众感受到最具爆炸性的演出。以前我们都说啊，我们一定要是坐在面对舞台的正前方，然后又不能太偏，你才能够听到皇帝位那么平均的音色。那但是呢，这一套它可以让听众，你不管是坐在场馆内任何一个角落，其实你都可以听到非常平均围绕着你的这样子的声响，所以这个是我觉得高雄走出第一步。为因应不同形态的演出内容，高流海音馆舞台空间规划才可伸缩移动设计，让制作团队有最大发挥空间。此外，也在每张座椅加装饮料杯架，让海音馆成为全台唯一开放畅饮的中大型演唱会馆。疫情后，渴望带给观众不同以往的观赏感受。不管你是颁奖典礼，或是你是摄影棚，或是你是演唱会，你都可以有不同的一个舞台的一个搭设方式。在这个场馆的定位上，我们希望未来就像你在国外看演唱会一样，你可以饮食，所以它会成为全国目前唯一未来在疫后它可以开放饮食的一个场地，这也是我们这个场馆的特色。高流海音馆透过满载测试场作为正式开幕前场馆软硬体设施与服务的总体检，预计下半年正式开幕，让高流成为南台湾最重要的音乐基地。凤信新闻记者季芬采访报道。